生的拥有，偏要长期在做你才有。虚臾的悲欢，迟疑苍狗，相拥在轮回天尽头。隐去了可解因果，毁了初见你时的颜色。眼线勾勒笔带过，日月陪你我对酒当歌。请看我歌静，怎么回事？静哥哥你没事吧？啊，没事，我没坐稳，被绊了一下。这里可真静啊，只能听到我们两个人的心跳声。嗯，干脆我们永远不要出去了，就一直待在这里吧。好。好？好什么好啊？待在这牢里有什么好的？只有你我，青青。十七，你是因为恩情才对我这么好的吧？我救了你，收留了你六年多，这一次你对我也算是仁至义尽。等出去以后，我们两个就算两清了。你放心，我绝对不会再麻烦你，我肯定会离你远远的。我不离开你。为什么？恩情都还了，你难道还要跟我一辈子不成？一辈子？我是个男人，你不觉得自己这样很奇怪吗？你是女子。你怎么就能确信？连向荣那么精明的家伙，他都不敢确认我是不是女子。因为他没见过你。他没见过什么？他没见过我什么？啊？他没见过我什么吗？告诉我嘛，他没见过我什么呀？告诉我。我伤刚好转时，第一次用浴桶洗澡。我那还有点事儿，你自己洗啊，自己洗吧。我看到你看着我的身体，脸红了。没有，胡说。我没有胡说。你就是胡说，就是胡说。我没有脸红，我从来都不脸红。小六，我愿意等，等到你愿意时。怎么等？如果我这一辈子都不愿意呢？那就等一辈子。只要你别消失，纵使这样过一辈子，也是好的。说实话，我也没见过这么多钱。你平时都喜欢什么？我就喜欢钱，
最好是能天天在钱身上打滚的那种。还真送了座金山给我。看来我还得尝尝在钱身上打滚的滋味喽。如何？喝的肉疼，不过总算知道在江山上打滚是什么样的滋味喽。罚一杯。似风中恋，相见相思，相见相思。君若天上云，妾似云中月，相恋相惜，相恋相惜。你给涂山景十五年，十五年后，涂山璟还你一个叶世熙，我们结账为誓。相伴相依，相伴相依，缘何世间有悲欢？缘何人生有聚散？缘何余生？君之我们一起回家。